电视剧《情满九道湾》是一部胡同年代剧，由刘嘉诚执导，韩东君和热依扎领衔主演，还有陈瑶、萨日娜、仲丹妮、海一天等实力演员在剧中饰演重要角色，正在央视八套热播中。俗话说得好，吃一堑长一智，傻帽就算再傻，经历了那么大的风波和挫折也变得聪明了，何况杨树茂本来也不傻。贾事发留下的项目虽然最后顺利重启，但是耽误了几个月的时间，即便最后房子涨价了，也仅仅只是勉强覆盖杨树茂的损失。在这一单生意中，他是几乎没有挣到钱，反而是回来的赵亚静挣到不少。经历了这次的事情，也让他看清楚了人情冷暖，对于自己的家人还有合作伙伴都有了新的考量。首先是家里人，以前杨树茂总是无条件帮忙，但这一次二哥的饭馆经营出问题，他却不管不问，直说家里的财政大权都给了叶飞，自己无能为力。杨树茂把叶飞推出来，省去了许多麻烦，他自己搞不定父母，但叶飞却可以。因为叶家唯一的大孙子，两个老人最在乎的东西就控制在叶飞手里，叶飞不给钱，他们也不敢说什么。杨树茂把叶飞放到公司里，取代自己坐在董事长的位置上，也是差不多的考虑，目的就是重新构建人际关系。茂亚公司顾名思义，这个公司不只是杨树茂的，同样也是赵亚静的。这次赵亚静在危难时刻撤离，杨树茂虽然理解，但多少还是寒了心。他也明白了一点，赵亚静只能共富贵，不能共患难。同时他也看清楚了，比起赵亚静，石小娜是更好的合作者。这些年赵亚静和石小娜之间，赵亚静一直都是杨树茂的第一合作选择，但如今他改变主意了，更愿意和石小娜合作。一问他最困难的时候，石小娜主动伸出了援手。叶飞和赵亚静的关系微妙，所有人都看在眼里，叶飞出任董事长，赵亚静在公司里就不好太强势。同时叶飞和石小娜关系更好，两人还约定了娃娃亲，在合作上更信任石小娜，让石小娜得到更多蛋糕，也变得顺理成章，没人能说二话。叶飞和杨树茂是一体的，一个面子一个里子，谁在台面上当董事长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这个家能够越来越好。杨树茂如今最担心的其实还是赵亚静，他不辞辛苦带着赵亚静国外治疗，除了报答恩情之外，也是不能让赵亚静现在死。因为赵亚静一死，赵亚平就顺理成章成了茂亚公司的合伙人。赵亚平属于是烂泥扶不上墙，赵亚静之前在他身上投入的几十万连教训都没买到，新给的房子和饭馆最后也被拿去赌博。身边那么多生意场上的能人，却偏偏信任贺薛洋，这样的智商的真的感人。人这辈子总是难免掉进坑里，但是能够连续四次跳坑还是别人拦都拦不住，和这种人合作是绝对不可以，甚至要有多远躲多远。杨树茂是一点不想和赵亚平扯上关系，他连自己家里的哥哥都不带着一块做生意，看在赵亚静的恩情上，给赵亚平一间饭馆那就已经是仁至义尽了，带着他做生意像赵亚静当初那样提携照顾自己，那是绝对不可能的。这也是他拒绝接受赵亚静遗产的原因，因为他知道赵亚静把遗产给他就是要托孤，只要他接受了，这辈子再也甩不掉赵亚平，就得手把手教着，所以这大便宜他怎么也不要。但遗嘱是当着公证人员立的，他就算反对也没有任何作用，所以赵亚静当时还不能死，杨树茂必须让他活下来。赵亚静经过国外治疗最后回来了，但他身体的情况杨树茂是清楚的，能支撑多久真不好说。虽然遗嘱作废了，但赵亚平这颗定时炸弹还在。在新的项目中，杨树茂躲到了幕后，叶飞开始主导，谢老转出任总经理，拥有更大权力，石小娜强势进入，拥有了更多的话语权。这一切其实都是项目和公司去赵亚进化的开始。从始至终，杨树茂都通过谢老转暗中观察着赵亚平，知道他和贺薛洋走很近，知道他败光了房子和餐馆，
还和薛兰离了婚，但却选择不管不顾，反而是稳住薛兰，不让赵亚静知道，就是因为他不想插手，却又还需要时间做安排，不想刺激到赵亚静，让其身体恶化。杨树茂依旧是那个重感情讲义气的人，但却也不会再奋不顾身为外人出头，他明白了最重要的东西要留给自己最爱同时也最爱自己的人。